这个看起来像是岩石的地方，能够顺利挖出黄金吗？这次还是你们爱看的金女郎，我有时候都怀疑你们是馋人家身子，不像我只是单纯的黄金、金女郎都想要。这次金女郎来到了一个我也不知道是什么地方的地方，我如果知道我也加入她了，又是熟悉的警报声。这个埋金地对比之前的地方，就像是混凝土房遇见了土坯房，这么高端的地方肯定有更多的黄金值得挖掘。小锄头在忙活几下后，金女郎觉得好像并不好用，所以她换了一个尖头锤头，但好像还不如小锄头。用锄头打洞的金女郎就像是啄木鸟在啄木一样，虽然锋利，但是很费时间。但没有关系，只要能挖出黄金，就能对得起1寸光阴1寸金那句话了。终于，金女郎拿起了微型探测器。通常这个动作是用来确认黄金存在的。金女郎从泥土中艰难抠出黄金，旁边就有小溪，它可以洗干净，让我们更清楚地看到这块黄金的本来面目。金女郎这次拿起了工兵锹，开始向外铲土，她一定要将这里的黄金全部带走，不然都对不起她挖土时出的汗。又有一块黄金被找到，金女郎将它拿出来之后，顺手也收了另一块，又是一家3口同时被清，让我们心疼黄金1家1秒钟。怎么探测器显示还有？难不成还有人插足别人1家3口的生活吗？金女郎一定要抓住这个艾丽，艾丽就是穿品如衣服的那位，懂的都懂。你好骚啊！没有想到，一场挖金竟然还能演变成一场家庭伦理大戏。金女郎似乎有所发现，终于她看到了艾丽，并将她牢牢地抓在手中。这场黄金的诱惑暂时告一段落。这件事告诉我们，有些事情在家里做容易被抓，有时候外面也是可以尝试的。现在金女郎打算换另一个地方继续挖金了。金女郎的大长腿在丛林中尤为瞩目。刚刚挖金有所收获的金女郎再次投身自己热爱的挖金事业。这块地比刚才好挖很多，但为了防止自己挖错位置，金女郎还是重新确认了一遍。重新挖了几下之后，金女郎发现了一块小家伙，乘兴而来，结果就得到了这么个小家伙。金女郎要继续换地方了。在丛林里的小路上，金女郎每一步都走得小心翼翼。丛林里的阳光透过树叶，懒洋洋地洒在地上，但金女郎此时却无心欣赏这样的风景。她找到了与自己一起的伙伴，他们是一个团伙，哦不对，是团队。金女郎这次在小山坡上找到了自己的目标，这里的土松软的好像是他们刚刚填埋的一样。先用锄头凿坑，再用工兵锹挖洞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他们突然给了一个航拍视角，可能是和我一样在想办法水时长吧。当镜头回来的时候，金女郎已经拿起了探测器，这不会是刚才镜头变换的时候自己放进去的吧？我深表怀疑。当金女郎将它抠出来的时候，才发现这块黄金足够做一个金戒指了。但戒指这东西，结过婚的都明白，得是一对儿才算完整。所以金女郎打算继续在这里找到另一枚戒指的材料。金女郎重新拿起探测器，这里果然还有。金女郎用改锥将下方的土捅得松软一些，以方便自己待会儿取黄金。又一块黄金暴露了自己的行踪。金女郎将2块黄金放在一起，对下对戒的材料已经准备好了。也不知道金女郎有没有男朋友，没别的意思，就是医生说我胃不好，不能吃硬的食物。戒指有了，金女郎得考虑为项链做准备。金女郎再次来到了一个小土坡挖金，她打算在这里挖出足够打造项链的黄金，但一锄头下去，竟然掉出来这么多土，让金女郎呆了一下。都说好事多磨，这么松软的土质能够让她挖出自己想要的项链吗？但宁挖错不放过，金女郎还是觉得挖下去再说。洞口已经逐渐成型，金女郎再次拿起探测器，检查自己挖的地方有没有偏差。确认无误之后，金女郎开始了小锤40的漫长劳作。她终于拿起了微型探测器，是有什么发现了吗？但是光听响也没见东西啊，原来是虚晃一枪。金女郎只是用它来确认位置而已。要不大家在评论区继续斗个地主吧，我4个2带2王，谁要？等一下，金女郎怎么就拿出一块黄金了？这流程不对啊，都没有拿手机拍就直接取出来了吗？这块黄金并没有金女郎想象中的大，很难打造出一个项链。金女郎只能继续往更深处挖，又是一块黄金，看看取出来有多大。好吧，加上这一块也并不能打造一个项链。但是当她把今天所有的收获都放到一起的时候，我知道是我草率了，我不该怀疑金女郎。这点黄金已经能够打造一个大金链子了。看着金女郎马上就要开始大金链子小金表的生活了，有没有人关注我？晚上一起路边小烧烤。